今天是六一儿童节，在这里祝大家儿童节快乐，一首《稻香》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敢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你打开电视看看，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，勇敢的走下去。我们是不是该知足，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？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珍宝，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，微微笑，小时候的梦我知道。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向前的歌谣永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我在这儿弹着琴，祝福你今天儿童节快乐。我在这儿弹着琴，祝福你今天儿童节快乐。希望大家都能保留自己的一份童真，然后呢，也可以以童心去看待这个世界，会更加的美好。然后儿童节到了，我也给自己放个假，这周就不写文章了。再次祝大家儿童节快乐，也同样希望你们喜欢这首歌，谢谢。